她明明是个保姆，却让房间主人像狗一样跪在地上吃饭。调查案件的女警没有声张，而是悄悄躲到了楼上。三天前，家中女孩在房间被杀，眼睛还望着窗外，可此时尸体的位置标记却有被动过的痕迹。女警学着尸体趴在地上，没想到床下竟有一张扭曲的人脸，女人吓坏了，发出了呻吟惨叫。可此时保姆却见怪不怪，说自己的儿子有智力障碍，总是喜欢躲到黑暗角落。女警瞬间明白，被杀女孩之所以瞪大双眼，是因为她在床下看到了保姆儿子。如此看来，家中保姆有着重大嫌疑。此时特案组也通过监控发现了保姆的秘密，原来她每次做饭都在饭菜里加入了大量白砂糖，糖分是老年痴呆的重大诱因，老人视糖如命，因此才会对她百般侍从。此刻的保姆坐在阳台，像房屋主人一样欣赏着日薄西山，看来她就是杀人凶手，但如今却没有任何证据。女警来到保姆住所，发现女人经常在社交平台晒照片，原来她早就将雇主的房子当成了自己家，一旦直系亲属死光，照顾老人多年的她便会顺利得到豪宅，因此她才留下了老太太的性命。为了让保姆露出破定，组长刚泰走进房间，说司法部门协商后决定辞退保姆，将老人送进养老院，而这栋房子也即将拍卖，换成老太太的养老钱。保姆听后立马炸了，一家四口惨遭灭门，房子已经成了凶宅，真的会有人买吗？刚泰不慌不忙，表示已经有人接手，新房主决定将此处推倒重建，今天自己就是来拆家的。说罢刚泰拿起一根球杆对着四周便砸了起来，女人疯了一样赶忙制止，随后说出了事情的来龙去脉。原来女人第一天上门便相中了这里，她和儿子在此处度过了非常美好的时光。之前她只负责照顾痴呆老人，可后来老人的儿子一家搬了进来，自己的儿子因为无处可去，便只能躲在床底下，一躲便是三年，女人忍无可忍，这才起了杀心。说罢她拿起桌子上的水果刀，准备连同眼前的警察一起灭口。她不知道此时的特警队正通过监控观察着室内情况，虽然女人掏出了刀，但刚泰表示没有关系，30岁的他当了40年警察，完全应付得了。可没想到，他下一秒便被捅穿了腰子。警察匆忙赶了进来，将保姆架了出去。刚泰强忍疼痛，表示自己并无大碍，虽然没了一个腰子，但风度还是要保持的。就这样，警察终于把痴呆儿子拽了出来。3年了，这是他第一次走出床底，唯独剩下老太太一人坐在客厅，眼里失去了光，